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跟各位聊一下啊，吴宗宪的想法。我这边有所谓的耕读堂，有飞行禅，还有吴宗宪冒险学校啊。那这些东西啊，无非都是在讲一些那个抱负平和的事情嘛，比如说骑马、飞行、潜水、风浪板、帆船、武术。啊，那当然，那其他艺术那些东西、玩意儿那些东西都是不在话下，那些玩意没有危险性。我比较强调的是那些东西啊，比如说武术啊这些东西，啊，其实我都讲说这些东西是属于流汗、流血、流泪才能练就的啊。比如说我们讲说那个射箭，我们就拿出这些东西来嘛，讲到潜水，我们就拿出那个蛙鞋啊什么玩意来介绍，啊，这些东西都是之前有讲过的东西嘛。那还有的人会觉得很奇怪，说我是不是只会玩这些武的东西哦？那为什么老是讲这些东西？那我个人是这样认为哈，以一个男性来讲啊，如果说你一个男性，一点阳刚之气都没有的话，那是国家之不幸，也是个人之不幸啊。之前也讲过啊，潜水啊这些东西啊。基本装备，我在其他集里面都有。这个录影已经录了好多年了啊。那老是讲这些东西，人家老是觉得说你一张这个纸就已经不知道绣多少遍，把那些东西都绣很多遍，好像看过的人就已就有点嫌烦了。那新知的人可能也觉得嫌烦。其实这个东西是我个人认为啊。如果是用孔子的说法的话，孔子说："吾之道，一以贯之，忠恕而已啊。"那我其实，在我的那个想中心思想也是"吾之道，一以贯之"，就是这些，就是冒险犯难，从小培养体能啊，一代要比一代强。如果你没有从小抓啊，你根本成年就抓不了了。我曾经问过一个女生哈。20多岁吧，我问他，我说你要求你的男朋友，你会不会要求他像007那样子，飞天遁地的，无所不能？他说不会。我说那如果他没有什么男子气概，也没有一点点那个能耐是你所不会的，你为什么看上他呢？他讲不出来哈，他完全讲不出来。我就讲说。那他会哪里吸引你？那帅哥、奶油小生呢？那我个人是这样认为哈。我说像那种奶油小生啦，那种所谓的小鲜肉啊，在我眼里面，他们都是臭秽不堪的。我不根本不看那些东西，我们要看的是身强力壮的人。而且我们的美学就是希腊罗马式美学，健美。我们不会想说那种什么小鲜肉那种。那都不符合那个这个生理上健康的需求的那些人，啊，那个弱不禁风的人，这些都不是我们的那个常在要强调的。那这些东西，凡此种种，总而言之，只有一句话，也就是说，我在建立一种模式。这些就是我苦口婆心一直在讲的。当然，这是因为是收费的训练嘛。有人讲说，因为你收费训练，所以你才要一天到晚要讲这个，不是这样。是一个国家的那个导向。我曾经讲过啊，一个在古代啊，古代没有什么机动部队嘛，最厉害就是马了嘛。我说在中国历代啊，你看看哪一个朝代里面可以把马画得非常清楚而且没有错误的，那个朝代一定是非常兴盛的。各位可以看看，第一个汉朝，第二个唐朝，第三个。清朝、元朝的人，他没什么艺术，传播哈。各位如果看过元朝画的那个马，反正有点好笑，画的有点卡通啊。各位，你可以在那个汤恩比的历史研究里面，真有一张插图啊，画的非常有意思。那是他从哪里收集的，我不知道。那我就讲说，因为什么？为那个民族之所以会把马画的那么清楚，画的那么仔细，画的那么正确的话，是因为他们天天观察。各位。台湾有一个已故漫画家郑问嘛，我直接讲名字好了。郑问画东西画得非常好，大家都举大拇指，我也举大拇指。可是他画的马蹄子就不对啊，
我直接这样讲了，各位如果有机会看到那个，很多日本的漫画家也是那个马的那个胶带的马蹄子画的不对。如果是欧美的画家，不会发生这个错误。原因很简单，就是因为那个画家呢，他骑过马，他对马的观察是有一定的认识，甚至于他可能在学院里面学的时候，那些老师就告诉他那哪些位置要怎么画，是什么样比例，是什么形状，所以他的观察力就很敏锐。那中国古代那些画家，各位可以去看啊，不管是壁那个坟墓里面壁画，还是那些传世的那些宫廷那些绘画里面，他们对那个马的那个描述啊，描述的越清楚的，描述的越逼真的，都是最强盛的一个朝代。同样的，我们也是一样。如果说你今天一个军人，一个职业军人，什么都不会，那数馒头的话，你的老百姓你会认为？你对他有什么信心吗？如果说这个整个国家的人都在吸毒，都在这颓废，那这个国家有希望吗？不用敌人登陆啊，自己就完了。这就是我一再讲的东西啊。那刚好就是我以前在海军大院啊出生长大，63年啊。那就我们那个国防部把军眷眷村给瓦解了，啊消灭了，可是眷村人还活着，那很多人就想说，哎，我也是眷村人，他也是眷村人，那你能够代表什么眷村文化吗？你能够代表什么？你有什么特殊文化在吗？如果你什么都不会的话，那你没办法代表的。同样的，有的人跟拿了什么学历，什么硕士、博士，什么什么的啊，有的人来找我说，要希望我能够帮他做些什么东西。我说你先把你作品拿出来嘛，拿不出来，或者拿出来的东西根本不能看，那我就跟他讲，你再回去修炼20年吧，你再来吧。这个我当然嘴巴没讲，我只跟他讲说，恐怕你还得要再琢磨吧，这是客气话了。其实简单讲说，无之道一以贯之啊，就是这些东西啊，在我看来是一个非常必要的文化艺术体育的修炼啊，等于是必修课程啊，不管你选哪一项进入都是必修课程。如果你没选，那你真的是可能愧做一个中国人啊。以上我就能跟各位分享一下，不是我只有这些东西，而是看看你还有什么东西，这里面你有哪一项你会的，啊，用这个清单的方式来检验自己，谢谢。